好，各位同学，虽然还有2个同学还没有到哈，但今天非常难得，我们请到那个临时政府的灵魂人物，而且其实长期来对 Open Data 政府资讯公开的理念非常支持，而且身体力行的王向荣来跟我们做一个他的真实经验的分享，同时也教我们同学如何实际操作。好，希望同学可以从一个生手，然后有一定的概念。那是不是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向荣？好，大家午安。我投影片目前在这网址可以看到，不过现在应该大家可以不用看投影片，因为我想大家如果之后要回顾，就是今天讲的内容，想要再练习一遍之后，就可以看着照做一遍。那么我这边就先开始了。我今天其实主要是想要讲什么是 Open Data， 然后哪边可以找到 data， 以及怎么去处理 data。那接下来下周会请到 Kirby 也是军医非常灵魂人物，他是创办人之一，然后他也是做视觉的专家。那他会介绍如何用比较不需要写程式的方法去爬资料，以及怎么样就国外有很多什么样的工具是可以拿来大家合作一起把资料建起来的。然后再下一块可能就是以地理怎么样把一些地理相关资讯，比如说县市相关、村里相关，我们在地图上把它看出来，然后用套图的方式来做交叉比对。那我先讲一下，就是有个东西叫做5星级 Open Data。5星级 Open Data 这个词是差不多去年开始红的，是有一个就是网络之父叫做 Tim Berners-Lee 提出来的。他认为说，所有的 Open Data 其实我们都可以给它做星星评等。那1星级的就是这个 data， 它只要有开放授权，也就是只要这个 data 任何人都可以拿到，就合法使用，然后并且可以用在任何地方，无论是商业使用或无论是怎么去修改，那只要能做到这个程度，而且这是最基本的，就算是 Open Data 1星级的 Open Data。如果你没有做到这程度，你 data 做得再好，你都不算 Open Data。那这个其实很重要，就是其实像现在网络上有很多那种摄影师会钓鱼，就是他会把他的照片拍得非常精美的照片，然后丢到网页上，然后让大家可以看到。然后就有很多学生做报告，觉得照片好漂亮，然后就拿出来在我自己的PowerPoint上面放，就一放，那个人只要 Google 查到你用他的照片，他就跑来告你，说你违反我著作财产权，你要不然你就是跟我和解，付个8万块给我和解，要不然你就是你就违反刑事。大部分学生就是算了，花钱了事。所以其实 data 最重要就是授权。如果今天授权没做好，无论它 data 再好用，大家使用上都必须要小心，那最好也不要公开使用。所以我们想说 ，Open Data 第一步就是这个 data 必须要是开放授权。第二个就是2颗星的是，当这个资料变成一个结构化格式资料的时候，例如说它是一个 Excel 格式，像今天假如说监察院他说我们今天 Open Data 的所有的政治现金资料，然后但是他选择的是这个政治现金资料，他放出了5万张就是每个政治现金的图档、扫描图档，那这东西只能算1星级的，因为拿到的人他必须还要花很多心力去处理。当他至少愿意放出类似 Excel 的资料，让大家可以做一些简单分析的时候，那这时候这个资料就进入到2星级的。那 Excel 资料就是说，我至少可以用软体来开，然后我可以想办法把它汇出到其他格式，想办法来使用。3星级就是它今天不是用 Excel 格式，因为 Excel 大家都知道它是微软出的一个格式，然后 Excel 格式随时随地会改，很有可能你今天下载一个 Excel 档，就要告诉你说你的 Office 版本不够，所以你必须要再去更新。所以现在有很多的开放格式，例如说 CSV， 例如说 JSON， 我等一下为大家说明一下这是什么。那这些格式都是对全世界公开，就是它格式很简单，然后任何人都可以依照这个格式做出这些应用。那有了这样的话，其实就没有被锁定这种平台，你不用说你一定要去装个什么软体才能看到这些资料，你在网上其实可以找到很多开放的资源，就是可以去处理这些。到了4星级，就是这个资料必须要拥有一个固定的网址，也就是说，它不能说只是给你一个打包档案，然后就自己拿去处理，然后你以后每次要更新时，你都必须要重新整包下来去找。当它到4星级的时候，就表示这个资料可能单一笔资料或单一群组资料，它是有个固定网址，而且这个网址可以让大家线上可以直接存取，甚至直接即时拿出来运算。那当这样的程度的时候，大家就很容易做一些应用，就是当今天只要政府部门放出新资料时，我只要稍微改一下网址，我的新的报表就出来了。
到了5星级，就是它资料做到可以 big data， 就是资料跟资料之间可以相连。因为像我们刚刚讲的是一份一份资料，但是其实很多资料跟资料之间是有关联的。例如说，政治现金里面会有说是哪个统一编号，哪一家公司所提供的政治现金。那统一编号这资源又可以连接到经济部商业司的公司资料。那经济部商业司里面可能有负责人，那负责人假如他今天是一个知名人物，我们是又可以连到一个知名人物资料库。那么我们只要透过一笔资料进去，我们就几乎可以透过资料之间的相连，能够找到所有相关的资料，我们可以得到非常多的这个资料相关的脉络。到5星级的时候，就是可以做到这个。那美国其实现在 Open Data 会那么红，是因为美国2009年奥巴马选举的时候，他政见说他想要推动开放政府，就是 Open Government。然后他在去年5月9号的时候，他提了一个行政命令。他行政命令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这白宫的网页里面，他要求说政府部门的资料必须要公开，而且要机器可读 （machine readable）。他强调要 machine readable， 就是说今天你不能只是丢出一个图片，你说你东西是公开的，你必须要让这个东西、这个资料能够被知道拥有工具的人能够去做分析，能够去做处理，这样子才叫做 open。那台湾其实现在也非常多的 open data 平台，例如说像这个 data.gov， 这是同整的，这是之前的研考会，现在改名叫科技，现在是科技部，属于科技部下面。然后各个都会也像五都，台南好像没有，我没写到，以及文化部、农委会、环保署都有。而且这边其实每个地方 license 都写不太一样，就是说你能使用的范围。记得农委会的是写的是最好的，就是它其实你拿到这资料后，你要拿这资料做商业使用，拿来要做什么事情都可以，只要不要做非法事都可以。然后目前这样的 GOV 的授权也应该是往这个方向进行。那基本上大家拿到这边资料就是尽量使用。那这边我们进去这些网站里面，其实可以看到，比如我随便点一个，怎么讲？到美国去了。对，到美国去了。这个就是 data.gov 提到，比如是研考会弄的开放资料平台，它目前总共的资料集数总共有1700多笔。那这个网站是去年5月的时候上线的，那时候上线的时候是前年11月，那时候张善政提说政府要做 open data， 然后因为他那时候是政委，所以他那时候就成功说服到说，就是必须要行政要来推动这 open data 这件事情，并且那个时候要求的是各政府部门在去年2013年5月的时候，每个部门都必须要提供5笔至少5个资料组，然后丢在这个网站上，然后到年底，也就是去年12月的时候，要做到每个部门要有20笔，然后所以他们第一阶段是决定要冲量，所以目前才冲到1000多笔。那讲一个就是有些单位没有诚意的单位，例如说有单位叫做教育部，他说要开放5笔资料嘛，于是时间一到，他开放出来的资料是第一个是大学名录，第二个资料是高中名录，第三个是国中名录，第四个国小名录，第5个高职名录，还多送你第6个那个什么托儿所名录，真的不行。然后他名录也是给个学校名称跟学校地址就没了，你好歹给我个经纬度，我们好可以从地图上把它画出来。那现在目前因为他们研考会第一阶段是决定冲量，那第一阶段他觉得已经过去了，那现在第二阶段是要冲资料的可用性、完整性，以及就是会定期维护。所以其实这上面大家没事都可以上来逛一下，说想要找个什么样的资料，都可以来这边看。例如说这边有那个测速相机所在位置，我们从热门资料来看，有测速相机所在位置，有就是这个开放资料平台有哪些资料，那它的格式，我们点进去看之后可以看到它有提供哪些格式的资料。这个网站很慢，所以大家要习惯。我们会看到说，其实它一个资料它不会以一个格式放出，它有时候会以好几种格式。例如说，以这份资料，它是这边有 CSV 格式，然后会告诉你说它里面有什么栏位。那等一下我会讲说什么是 CSV， 以及拿到一份 CSV 档你要怎么去使用它。对，这边有很多像铁
铁路时刻表应该是 XML。对 XML， 我今天也会大概提到说，我们拿到一个 XML 我们要怎么做。所以，其实大概能看到资料格式有这些，像我们最常会用到的应该会是 CSV 格式，然后再来是会有 JSON 跟 XML。那 CSV 格式比较是放在一些比较是表格型资料，就是它会有几列有几行这种形态的资料会放在 CSV。但有的资料就不是那么单纯就可以处理的，例如说，通常如果是以人为单位的资料，比如假如有一份资料是立委的名单资料，那立委可能一个立委会身兼多个委员会，那身兼多个委员会这件事情已经是一个树状结构，就是它可能委员会又会有多个资讯，那这时候 CSV 其实是不够用的。那这种情况之下，我们有时候就用 JSON 用 XML。那等一下我也会带一份立委资料让大家看看。那这个 KML、KNG、GeoJSON、Shape File 都是地理相关资料，就是它是用来存一些在地球上或者在地图上，或者是一些比较是属于你要在地图上所看到的资讯。WNS 格式是图层，地图图层，就是我可以在一张地图上面叠一个 WNS， 然后我就可以看到说这个地图上面跟它的 WNS 交叉比对后有什么结果。那后面这两个格式其实都会留到下礼拜的时候，我会教大家如何使用。那其实以政府的大部分的 Open Data 来讲，大部分就是这四种类型的格式。那 CSV 是什么 ？CSV 它是叫 Comma Spirit Value， 就是用逗点分离的值。它的格式大概会长这个样子，就是这样是一个表格，这个表格有1、2、3、4，总共有4栏，然后总共有1、2、3、4、5、6、7，总共有7列，所以它是一个4乘7的表格。那它的这个表格最大的意思就是这个村里代号逗点，它有671家，然后有821个男生，879个女生，然后这个村里代号有649户，有739个男生，有841个女生，这样就是一个最基本的 CSV 格式。那 CSV 格式其实在使用上会遇到蛮多问题的，例如说第一个，它有编码问题，就是请问大家有没有人有试过把 CSV 汇到 Excel？ 有没有？如果大家有做这件事，应该会非常容易遇到变乱码。对，因为 CSV 格式Excel预设只是 Bigify 是一个已经10几年前的一个编码格式，现在流行的是，应该说现在全世界都在用的是 UTF-8，但是就不知道怎么微软律师会改这个。所以如果之后大家遇到就是我要把 CSV 汇到 Excel， 这边有没有 Excel？所以我应该随便拿一个，应该就会用。譬如说，我以这份资料为例，我把这份资料下来，然后把它拖进 Excel。看到这是乱码。所以要怎么解决呢？如果要解决方法就是先开记事本，然后你把这个档案拖进记事本里面，这样看到是没错的。然后你可以把它选择另存新档，然后最下面有个编码，把 UTF-8换成 AC， 然后这样抓下去。然后因为其实 Bigify 是一个比较旧的格式，所以它有时候很多字是不存在，例如说游戏坤的坤啊，陶喆的喆啊，所以常常大家看新闻会看到什么陶琪琪啊、游戏方方图啊，所以其实资料能的话，尽量都是用 UTF-8是最好的，因为这些字都存在。但是如果用 Excel 的话，就没办法。好，对。不能直接拖。
刚应该是有一个我少做的步骤，就是刚把这个档案开了之后，然后选另存新档。第一步这边换成 S 之后，这边的文字文件要改成所有档案，然后要保留那个.csv 的档。这样做 Excel 才会认为它还是 CSV。像我刚刚贴上去，它就把全部资料放在一栏里面。然后这样做完后我再开。好，这样就正确了。所以这样我就可以对这个做后续处理了。这是 CSV 很常见到的第一个问题。那后面还有一个问题是，其实 CSV 它本身格式，就是它的定义的格式没有很统一。就是它假如遇到跳行这种事的时候，它有两种处理方法。一个处理方法是，它这个 CSV 它会帮你把整个资料加上双引号，然后中间有一个斜线呢，就表示这个资料是指哈哈哈跳行，然后跳行的。但是也有另一种做法是，它就直接这样子双引号，然后哇，然后真的跳行了就跳行了，然后打一堆四行。那这个情况你看的时候就觉得很奇怪，为什么这边会有使用者留言，然后让用哈哈，然后有一个跳行的，然后没讲话。对，但是如果你今天处理的资料只是数据资料的话，其实比较不会遇到这种问题。像因为我们等一下会教到也是一些就是拿一些，比如说乡镇人口数啊，或者是一些用电量这种数字，那数字就比较不用担心这个。然后另外 CSV 在遇到双引号的时候，它也会有不同的处理方法。有一种处理方法是，它会在双引号里面，它假如你里面文字用到双引号，它会用2个双引号来取代掉1个双引号。所以这边想要存的就是我说，然后括号你好，它就变成括号我说，然后不是括号双引号，然后我说，然后双引号双引号，然后双引号双引号，然后再结束的一个双引号。那另外一种做法是用斜线双引号来代替。后面这个忘记了，这边有个斜线双引号。那其实这边大家也先不用烦恼，因为如果大家要做一些资料分析的时候，还是应该是以数字为主。遇到文字的时候，才比较可能遇到这个问题。不过真的遇到这个问题的时候，可能就是把那个 CSV 用记事本打开，然后看一下，有可能产生那个人不是用程式产生，他是自己写的，然后漏加一个双引号。所以有时候你会发现说，档案好像平移了，比如栏位整个平移了，或者是栏位怎么就是像这边。发现怎么变成我明明就只有3行字，它却给我4行，然后有1行是变成有跳行的，那可能就是它双引号忘了加之类的，那就可能大家找到后就要知道它怎么去修理它。另外 CSV 也有可能不是逗点分隔，就它名字虽然是叫 comma 是逗点，但是像大家知不知道欧洲有些国家，他们小数点不是用句点，他们是用逗点。就欧洲有些国家，他们写圆周率，他们是用3逗点14596。所以，如果他们今天放了一个 CSV 用逗点分隔，然后里面放了一堆小数点，就稍微分不清楚是逗点到底是分隔资料还是分隔数字的。所以，欧洲的 CSV 很习惯，他们是用这个杠，那叫 pipe， 我们叫 pipe， 用这做分隔。然后也有的资料会用 tab 做分隔，就是当我们在记事本上按 tab 跟按钮的时候，它会跳一段距离，其实它那边塞的就是一个 tab。然后再来就是 CSV 第一行不一定会是有栏位资讯。像我刚刚这边列的几个都是，像这边使用者留言，这是一个这个资料表的栏位资讯，就是这第一栏是使用者，第二栏是留言。然后这边列的也是第一栏是栏位资讯，但很多 CSV 其实没有，像其实政府，刚刚我看那个，有这个第一栏是有的，这是栏位资讯，但是有些资料是没有，所以当你在下载那个资料的时候，你可能就还要记录一下这个东西，因为它会把栏位资讯其实会写在这个地方。那么刚刚 CSV 就讲到这边，那我等一下就会讲说，虽然刚刚讲好像后面很多缺点，但是其实那缺点也还好，大家遇到机会没有那么高。只是说如果真的遇到的时候，可以来这边看一下有什么方向可以解决。那我等到我讲完什么是 XML 跟缺点之后，我就会教大家怎么实际上去处理 CSV。那再来就是 XML，XML 是一个很常见的格式，它的全名叫做 Extensible Markup Language。Markup 听起来像什么是 Markup Language？Markup Language 是一种，它不是一个程式语言，它是一个用来储存资讯的一个格式。就例如说，我想要记录一个人有什么结构，我就可以用这样的一个 Markup Language 来表达。我这个意思就是，这边有个人，
这边有个人，然后在 Maka Language 里面，它会有分标签，它标签都是用小于大于拉起来，所以这边这样一个小于大于，它是一个脑的标签，然后斜线，然后那个标签名字结束，它是一个就是标签结束，所以在这个脑跟脑之间，这边就是脑的相关资讯，所以这边其实表达一个资讯的意思，就是像是这边有个人，这个人他有个头部，他有个身体，然后他的头部里面有一个脑，然后他头部里面还有一个脸，然后他的脸里面有个眼睛、有鼻子、有个嘴巴，然后他的身体里面有2个手、2个脚，还有个肚子。对，所以当我们想要储存一些资讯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用这样的格式。那这样的格式其实对于程式或者对于一些特殊软体来处理的时候是非常好处理的，因为它的格式定义的非常清楚。然后 Maka Language 里面也可以帮每个 tag 加上一个 attribute， 就是加上一些属性。比如说像我头里面可以有头发，然后我头发里面是可以加它的颜色是黑的，然后发质是卷的，或者我可以加上这个人头脑的智商是180，但他脑袋里没有动。所以我今天开一个这个范例是文化部的那个文化部有列了一个就是所有的戏院，应该是艺文活动中的电影分类的资料，它是一个 XML 的格式。所以我可以看到它这边，它是用一个叫做 XML head 的一个 tag 包起来，然后里面有非常多的 event item， 然后 event item 里面就有很多的 event。像这边这个event里面有很多 info， 所以这边每一个 info 都是一个就是文化部那边所列出来的一个，比如说是影展资讯，比如说这边是一个经典雷奈回顾展远离越南，或这边是一个新市区图书馆活动，然后你会看它里面还有一些结构，例如它有 show info， 就是这个活动其实有什么场次，比如这个场次是在3月26号下午2点有一场。那这个新市区图书馆，它有好几场，还有1、2、3、4、5、6，有6场。所以像这样的 XML 的结构，就可以解决掉刚刚的，因为假如我今天这个场有6场，然后这个场1场，后面有个场有7场之类的，这样的结构在 CSV 其实很难表达。可是，在 XML 里面就会很容易，我们用这种树状的结构，里面的括号几、的括号几才能解决。只是说这个格式就没有固定，这个格式是由要放出这个资料的人自己决定说，他这个要取什么名字，然后它会有什么 attribute， 比如有 UID、有 title、有分类之类的。然后你要知道说它定了哪些格式后，然后你才能够把它汇入进来。那我最后面也会带一下，就是怎么用 Google Spreadsheet 把这些资讯抓出来。那再来是 JSON，JSON 的话，有人听过 JSON 的词吗？没有。好，这是之前 blog 上面发生的一个，就是有一个 user 问那个 blog 作者说，我的名字变成了这个什么 owner， 然后对不起，这是 JSON 的错误，然后 user 问说，谁是 JSON， 然后你要帮我改名。JSON 其实是在做开发网页上很常用的一种，就是那个很常用的一种资料格式。因为它前面叫 JavaScript 就是大家在上网的常常浏览器上会用到的东西，就是它是在浏览器之间要做沟通时非常方便的一个格式。所以其实现在 JSON 已经慢慢越来越流行，就是越来越多开放资料是以 JSON 格式放出。那像它的资料格式会长得像这个样子，就是它有大括号，它大括号包起来的东西就是一个物件，然后它也有中括号，中括号包起来的东西是一个阵列，就是可以塞很多资讯。例如说，我这边最外面是一个大括号，这大括号里面这个物件有包含，它有个部位，然后部位是个头部，然后它有包含一个头发，头发本身里面有包含一个物件，那物件有说它是颜色是黑色，发质是卷的，所以这样一个格式的资讯就很接近刚刚那个差能想要表达的事情。所以大概它格式会长这样子，就是它会有，它如果是物件的话，它会有个 key， 然后 key 等于什么值，然后另外第二个 key 等于什么值。然后如果是一个阵列的话，它就有1个值、逗点、2个值、3个值，它没有一个 key 的观念。然后这边的 value 也有可能里面是物件，或者也是一个 array 之类的，所以它可能会包好几层。例如说像这边有一份资料，这份资料是这份是我整理出来的，就是立法院第8届的委员名单。那我们就会看到它最外层它是一个中号，它是一个阵列。那这个阵列就表示了这边每一个立委是资料，那每个立委本身是个物件，所以我们看到这边丁守中那个被包在这，然后再来第二个就是孔文吉被包在这，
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他的姓名是丁守中，然后这他连接，这个连接应该是他那个就是在立法院上面个人网址，他的英文姓名，他的性别，然后他参加的委员会，他委员会其实可能会参加好几个，所以就会放在这边。那我今天比较不会提到 JSON， 因为我发现 Spreadsheet 我没办法使用 JSON。不过之后我可能会试着去找看有没有什么东西能够让大家能够使用这些 JSON。那如果你想要能够更容易看到 JSON， 因为其实这个网站叫做 GitHub， 这个 GitHub 是很多程式设计师会使用，但是现在越来越多的资料处理人员也把资料往上面丢，所以那个他就有处理说，当你丢 JSON 上去的时候，他会帮你把 JSON 画得很漂亮、很漂亮、很漂亮。但是一般人看 JSON 的时候，看到的 JSON 可能会是对吧？可能一般人看到就会变得有的时候就会乱七八糟，或者是甚至它全部是挤在一行，他没有看不出阶层的观念。所以如果你在自己的电脑你想要看 JSON 是什么的话，你有几个做法。第一个做法是装这个 Google Chrome 的那个套件，这边可以装。装好，所以装好之后，你在看的时候，你就可以。如果遇到乱码的话，有时候就到那个工具，然后选编码，然后这边有个就是换 UTF-8，那就 OK 了。所以这样子其实你就可以在自己的浏览器上面就可以看到比较有架构的资料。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这个网址，它是一个线上的。我们可以把里面的字全部复制起来，然后把它贴上来，再选它的 viewer， 它就会告诉你说这边总共有112个，对，因为我们它是从0开始，所以只有113个，这是我们立法委员的人数。然后随便点进去，我们就可以看到这边资料，这样资料就会比较好看一点。比如委员会它会帮你group起来，所以看到这个人有4个委员会，或者是他的学历。它中间有哪些学历？所以因为有的时候很多资料，其实政府很多资料是用JSON放出来的。那如果只是没有做大量分析，你只是想要看看资料是什么，那上面这2个工具都可以使用。好，那现在就开始进入今天正题，就是那今天拿到 CSV 我们要怎么处理？那我们怎么用 Google Spreadsheet 来用 ？Google Spreadsheet 其实就是用 Google 做的 Excel， 它那个是他在这个地方站点过来啊，有个人没有 Google 账号，对，Google 然后 Google 提供了一个就是线上视账的功能，就是 Excel 功能，它在线上使用。然后我最近研究才发现，它上个月才刚推出个新版，然后以前它有限定，就是它最多只能有20万笔储存格，但它现在这20万拿掉，它现在是自称是无上限，所以那太好，那我们现在就可以丢大量资料进去玩。然后它还有很强大的就是这东西，它可以做一些就是开放，就是你可以跟大家共用，甚至大家不用过账，它就可以看到这些资料，然后也可以共同编辑，或者是我可以在表格跟表格之间互相拿人家的资料来使用。所以如果我们想要做处理资料的话 ，Google Spreadsheet 还算是蛮不错的一个工具。那它还有非常强大的公式功能，我这边拿一个我自己拿那个就是拿 Google Spreadsheet 来做记账的一个资料，因为我自己常常出去玩，去外岛玩，因为我每一年都会去金门玩一次，玩个3天2夜。然后这是我之前去玩的时候排的行程，就几点几分要到哪里，几点几分到哪里。然后这是原规划行程，这是后来实际行程，就还是有一段落差。然后要表达是，我今天想要呈现是这个是我当初做的一个，就是大家分钱的试算表。因为我们那时候出去玩的时候，那次去年是几个人去的？1、2、3、4、5、6、7、8，8个人。
8个人去，然后有一对情侣，然后其他是男生，然后还有一个人临时不能去了，然后情侣住的房间不一样，然后那个后来，然后还有人是临时后来要加入的，所以他机票比较稳定，他机票比较贵，然后每个人要付的钱都不一样。那我那时候就用这个 Spreadsheet 来做记账，然后我记账方法就是我用它的公式功能，就是今天假如说这个东西就是机票，这个机票是2张机票，这是4张机票，然后我就写说这机票总共是8352元，然后必须要出这个钱的人是这4个，然后这样让他去，他就会帮我计说，那平均一个人应该要出2088元，然后像这个机票是3个人分的，那就是这边3个1，那最后这些就会这样起来，每个人应该要出多少钱，就像真的每个人的家庭都不一样。那这份表格用到了几个 Spreadsheet 功能，第一个功能是这个，它的function是sum就是指说我要把什么东西加总起来，这边指的是，如果大家想要看有没有什么公式的话，可以听到这个网址，这个网址里面有列出所有公式。不过我今天会针对有用到的公式再跟大家说明一下。Spreadsheet 它有几个指定范围的方法，因为其实我们要做表格，要处理一个表格上资料的时候，会很常需要做范围运算，所以我必须要知道说这个范围 Spreadsheet 要怎么表示。例如说，如果是这4个，从 F6到 I6这4个，这样的表达方法就是用 F4，然后冒号 F6。如果是 A2到 B5 这表达方法，就是指说我从 A2 这个 A2 到 B5，这样就是就是我要表达这个范围的格式。那其实格式不需要特别记，因为它有很贴心的功能，例如说我这边有1、2、3，我想把这3个加总起来，我就可以用等于sum，然后它这边就告诉你说它有什么，它就自动在那边画出来说它有什么那个参数可以用，为什么进行？然后我括号打完之后，我就滑鼠这样过来拉一下，它就帮我选好。然后选好之后，我再加个括号把它结束，这样就等于这3个人的加总。所以我只要改这边，它那一个就跟着变。所以我这边的均分人数，我这边当写给我自己看的每天，因为我只要这边加1，它这边就增加。然后这个支出是我自己填的，那支出我有支出啊，我有均分人数之后，我就要知道说，那这一笔消费每个人平均要均摊多少钱。所以我这边用的是，其实本来是可以用的最基本的就是等于，然后 C5 除以 D5，它就把这个的值除以这个值。只是说我当初这样做，就会发生在这样空的地方，它会出现一些错误讯息，说因为你们除数为0，那边没东西。所以我们那时候还用了一个function，这方法叫 if，if 就是指说 if 有3个参数，就是第一个参数是一个判断式，就是它这个就是说它会用来判断这东西到底是正确还是错误。然后如果这东西是正确的，它就会回传1，就是你这边第2个参数的值；如果不对，它就传第2个。所以我这边写的就是，如果 C6 这边有东西，那么我就会这一格就会等于 C6 除以 D6，就是平均的值。如果没有，就是0。那所以我这样的公式这样写法，遇到这边资料没有的时候就不会错误，它会出来就是0了。然后 Spreadsheet 它有个很贴心的功能，就是今天我这边我把这个公式复制到其他格去，例如说我复制到这里，你会发现到它自己帮你把那个数字平移掉。刚刚我这个公式在这边是 C6， 因为我在第6行，我要加到这边，我把这个公式贴到第55行，它就自动帮我把6都改成55。所以我写好的公式后，我只要贴到其他地方，我就不用再额外写东西，它就会自动帮我换好。那现在有了这个之后，我还要得到就是那每个人要加多少钱，每个人要出多少。
所以我这用的公式叫做 sum product， 就是这是 sum 就是总和 ，product 就是乘积。就是我把 F6到 F5 这边这个范围写 F6到 F5什么，然后没写什么，就是只说到底的意思，就是到你的表格的极限。所以它这边就是说我把 F6到 F5这一栏，跟16到1这一栏，就是每个人乘积加起来，这个东西就会是我这一趟去金门玩，我应该要付多少钱？因为我这边我要出一份，然后我付了这个钱，然后我这边付一份，我出了这个钱，这个我完全不用出，所以我这边就不用乘它了。那这样子加总起来就会得到最后每个人应该出多少。所以目前就用到这些，还有个商业。商业股是这边用到，因为我那时候出去玩，我还有记录说这个出钱的人是谁，后来几乎都有人出的，可是我先出了，我最后再跟大家要钱。那我那时候做的就是说，这一栏的公式是这样，就是如果商业股有3个参数，第一个参数是那个你要从哪一段判断，因为我要从出钱的判断是谁，然后第二个参数是那个你要从这个范围里面找出等于什么值的，因为我要等于 F1，就是出钱的这一栏里面出钱的是 F1这个，就是我 running， 然后只要有符合的，我就把这个地方加起来，这边是 C 栏对，所以我这边它就一栏一栏看，比如说这一栏是 running 的，好，那我就加8322、8352，这一栏是 running 出的，我就加8352，这一栏 running 出的就加6264。如果今天我把这个出钱者改成 Jackie， 你就看到钱就跑到这边来了。所以像刚刚讲的有个 tip， 就是好，例如说我把这一份删，我把它清掉重来。我今天假如想要把这个公式的值，就是可以把它复制到其他格去，有一个很简单的方法，就是你到这边，然后这边右下角有个小黑点，你把这小黑点这样拉。当你滑鼠移过去，然后它变十字的时候，你这样一拉，随便你要拉多少个，这样拉过来，它就帮你把这个公式全部都复制到小地方，而且还自动帮你把这边数字都换好。所以我接下来我只要说，这一份后来我跑去吃中饭，然后中饭花了500块，然后每个人都有10，所以每个人都要出一份。均分人数这边也要填，所以这样子就是8个人都出了，然后每个人要付62.5块，就这样我们总计金额就出来了。所以我出去玩的时候，我只要记说，好，那今天就那个赏金好，赏金花了3000块，然后有个人晕船没去，就跳过他。所以这样就可以利用到它公式的功能做到很多计算。但是它的那个就是公式在移动的时候会有个问题，就是有的时候像我要把这一栏，要不然我下个半小时再讲这个问题。就是它有一个功能是那个我可以我把 A2 改成前号 A 前号2，那在移动的时候这个 A 就不会变，不会平移掉。那等一下会有很多地方会用到这个，那我等一下再示范，就是先用没有加前号时会出什么包，然后再来这个加上去会有什么效果。那好，那我来讲一下今天我们要的情境，就是这个情境是我以前看新闻上大家常常会讲说，兰屿的人好像用电用得特别凶，因为他们好像电有优惠，所以他们用电比一般人凶，然后他们凭什么要反核电？很多那种新闻上很常有那种说法出现。那我就很好奇，兰屿用电有没有真的特别凶？有没有人可以告诉我数据？然后或者是说，一般用电来讲，城市会用比较多，乡村用的比较少，那会差多少？我
心里有这个疑惑，所以因为有这疑惑，我就去四处搜集，到底哪边有资料可以让我去找出这些事情。那第一个，我发现到有一个环保署绿色生活网村里乡镇用电量统计，这边这个网站是当初政府为了推广节能减碳，所以他做一个网站，就想要统计说各个县市甚至各个乡镇村里，他们总家户用电量是多少，然后跟前一年比差了多少，想要来看看就是那个节能减碳的排名，就到底哪些乡镇、哪些县市就特别节能减碳，就是每一年用的电越来越少，然后哪些就是用电越来越多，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排名。只有连江县有省电，其他都没有。第二名以后重缺，就台湾电是越用越多的，所以看到它的都是红色，所以这个网站好像没有达到节能减碳效果。好，反正这不是重点，重点是它这边有提供这个，就是它的全国表登非营业用电统计。然后其实这个指的就是家户用电的意思，因为歧视一般家户用电，但它给的单位就是这个县市整个连江县这一期就是2月用了这么多电，然后去年用了这么多电，然后你点进去之后，它搂一下，它会搂出来就是这个县市里面每一个乡镇，这个县，原来其实有个 bug， 这个网站不意外，就是比如说临江县有分北干、南干、莒光、东引，然后这4个乡镇分别用电量多少，那有的时候会没资料，是因为，它有时候没资料原因是因为那个。它是用电费账单的来算的，然后电费账单大家有自己付过电费的吗？电费账单是2个月寄一次嘛？对。然后它的目前的计划其实没有很先进，就是它是有一个查表的人，每2个月一次会跑到你家那边去电表一个一个看大家用了多少电，然后最后再记说你跟上一次查表的差多少，然后要收你电费。那目前好像都还没有装上系统，所以因为是2个月检查一次，所以有时候会发生说，好，假如你电费账单是1月收到，那么1月、3月会有个你用电的差的数字，但是2月是没有的，因为根本没有人去查表，没有人会知道这件事情。所以当初政策资料有个特点，就是它会有大小月，就是有些乡镇它可能整个乡镇其实是一起就是台电人去查电表，所以它可能奇数月的时候用电很凶，偶数月的时候用电就完全没用。然后它的资料是来自账单里面的邮递区号，它是用邮递区号来判断说这一张账单是在哪个乡镇，然后最后加总起来的。那用邮递区号其实有一个缺点，就是不是所有的乡镇都有。我先讲一下台湾的行政区的分层方法。台湾行政区分层其实现在主要分3层，以前有4层啊，有省市，但是后来动省之后，现在主要就3层。县市总共有25个。然后它英文会叫 country， 乡镇市区有300多个，就以前很流行台湾319，把台湾乡都走完，但现在好像已经超过319很多。然后村里有7000多个。那么邮递区号这东西是对在乡镇上面的，所以理论上是应该每个乡镇都有邮递区号，但是还有例外，就是新竹市整个新竹是1个邮递区号，整个嘉义市是1个邮递区号，但是其实新竹里面有分北区、南区。这些村里，这些就找不到。不过没关系，因为我们要处理的资料就先暂时忽略这个吧。那我现在已经找到一份是用电资料，但是它只有整个县市用电跟整个乡镇的用电资料。我想要知道是家户用电，所以我好像还需要一个资讯，就是那一个乡镇有多少户人家。所以这时候就可以跑到这个地方，社会经济资料库。大家有人上去过吗？这边其实资料非常多，进去里面其实好像都不知道到哪里，所以进去第一步找公开场图，然后这边可以搜取，比如说人口，找不到，因为它的搜寻速度很快。 。
就是有的时候会真的完全收不到东西，还不知道该怎么办。不过没关系，还好我已经用另外下载分下来。所以这里面其实就可以找到一些像是那个村里，就是比如说各村里，甚至它是以3个月为统计的单位，所以你可以查到3月、6月、9月、12月个别台湾每个乡镇有多少人口，有多少个男生，有多少个女生，然后有多少个家户数。那这边有一份是之前临时政府就是在2013年3月的时候拿出来的，它是个 CSV 格式，然后它有4版，就是这是一个那个村里代号，然后这是家户数有多少，比如说这个村里有671户，然后这个村里有821个男生，879个女生，然后总共有7000多笔资料。所以那好，那我们现在已经有了这份资料，但是我们有了这份资料，我发现这个村里代号我们要怎么样对应到它到底哪个乡镇？因为像要我看我也看不出来这是什么 ，TPQ 好像台北县吧，然后010不知道是哪个台北县哪个区，所以我们必须还要找到另外一份资料，找到这个资料到底是哪一个乡镇。那其实这个资料政府那边也是四散在各地，所以你要找也很难找。那也是感谢临政府有人靠人工去把到处找出来，然后最后把它整理在一起，整理在一个 CSV。所以这份 CSV 我们可以看到，它有，这是一种代号格式，然后这代号格式它是介寿村南竿县连江县的南竿乡的介寿村，然后它有哪些的格式，然后这边的这个 TPQ。我们在这边收进去就对不到。刚刚看到那个 TPQ 020058，其实就是新北市三重区的长生里。所以有了这份资料，那我们刚刚的那一份就是用电资料、家户资料就可以被串联起来了。所以，那现在大家就先开一个 spreadsheet，然后我们一起来跟着做吧。那么大家就先到Google.com， 然后大家都进来了吗？好，在这边按个建立，然后试算表，这样就开好一个试算表了。那么，首先第一步，我们现在把这些汇入，那所以大家还是开一下这个电脑，因为网址都在这里。那在这边可以，这边可以打开。那就先开到这投影片的第45页，然后我们把这4个连结都打开。没有跟上可以举手。完全没有跟上可以举。有4个连结，一个是7月份的用电量，一个8月份的用电量。因为刚刚有讲到有大小便问题，所以这边要处理，只要把7、8月加起来，这样才能看到一个比较精准的一个真实用电量。好，那我们先开7月份的资料。如果大家想要再用一些临时政府提供的资料的话，临时政府很多资料都丢在 GitHub。哦。有问题，有问题我可以上去帮我看一下。如果真的遇到问题要讲。对。因为像王老师讲的是蛮快的。可能是网络有点慢，也可能是我电脑的关系，就是它搞不太熟。
这边 WiFi 吗？哦，对。其他同学都 OK 啊，蛮快的。我去试试。这边吗？你是连哪一个 ？NTU 吗？哦，我是 NTU 点。偏大大。那我改用。这个 OK 吗？这样你要做到，应该很不会跟他一起，可以快一点。现在应该 OK，有特别讲的会怎么样？应该OK。这边7月份这个资料是我整理出来的，然后这里面是我已经把各乡镇，这边已经到乡镇市区等级，就是北投区、松山区之类，然后还会多总计，因为我是从那个网站上表格上抓下来的，所以这边总共有300多行。那么这边看好吗？你 OK 吗？如果在这个如果是资料在这个 GitHub 上面的话，想要下载下来，就是到这边有个 RAW，在这上面按右键选另存连接，然后就随便找地方存，这样就下载下来了。